禀谷主，谷中已经搜遍了，还是没有纪云河与鲛人的下落。青羽鸾鸟大乱之时，不是有人看见曲小星和纪云河前后离开谷主内殿吗？曲小星可有供出纪云河下落？这个我等已经审过了。可是曲小星素来与纪云河交好，对其下落闭口不言。思过窟里，没有撬不开的嘴。父亲，少谷主，父亲，可否将曲小星交给浩清处置？浩清定会问出纪云河和鲛人的下落。青羽鸾鸟一战，你的伤势还未痊愈，不必逞强。身为少谷主，责无旁贷。好，既然你有把握，那就做给我看。是。小星，纪云河一声不吭将鲛人拐跑，谷里的兄弟为了寻他，一天下来连水都没喝上一口。他行事这么没规矩，你又何必替他兜着呢？是啊，你但凡指一个方向，咱们也不至于像盲头苍蝇四处浪费力气啊。我说了多少次了，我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你们再问也是一样。你这不是让我们为难吗？少谷主，退下。是。少谷主费心了，我与云河虽是朋友一场，但是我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。你当然不知道，他跟鲛人一起调入十方阵了。什么？以他的性子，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出阵。届时，我要你赶在所有人之前去接应他。你的意思是，让我去救云河？不愿意啊。可是，你不是和云河入谷吗？现在他是万花谷的罪人，你做这件事情，一旦被谷主发现，就算你是他亲儿子，他一定会重罚你的。我知道。那是为什么？刘浩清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不用你管，做好你该做的。谷主，这纪云河生性倔强，怕是不会轻易认输。这第二局该如何是好？请谷主明示。浩清怎样了？少谷主有伤在身，被禁足数日，还未见异动。好，去看看他。是。纪云河和鲛人已经被抓到了。少谷主，鲛人已开口说话，第一局你输了。父亲，浩清知错了，浩清定会加倍努力。还望父亲不要。不要什么？不要惩罚他抢了你功劳吗？浩清，纪云河可以用怀柔之术以情攻心，令鲛人听之从之，那你也可以反之为你所用，不是吗？少谷主，谷主苦心谋划，这训教的第二局，只等你去完成了。浩清明白。父亲，这一次，
我不会让你失望。喝药吧，养好身子就该做事了。是。云禾会没事的，对吧？你还好意思问？云禾向来忠心耿耿，深得谷主宠爱，若非被你迷得七荤八素，怎会萌生逃出谷中的想法？若是成功逃脱也就算了，偏被你这个东西拖了后腿。我不是东西，你就不是个东西。我要见他。云禾眼下在谷中地位岌岌可危，你给我老实点，哪儿都不许去。也怪我，未能及时接应到你们。可谁能想到，谷主后院那方小池塘，竟会是个阵眼呢？少谷主，从今日起，训教之事由我全权接手。可是谷主已经答应云禾啊。在万花谷里，我只听一位御灵池的话，那就是纪云禾。我这师妹果然有办法，最后你还是乖乖开了口。少谷主，要干什么？训教第2轮，段为。哼！除非我自愿，否则，即便我死了，你也不可能斩断我的尾巴。